那师傅，我再问一个特别愚痴的问题，怎么才能够提高自己的慈悲心啊？看见人家可怜不啦？因为你没看见人家可怜呢、啊、你看看人家，你到医院里去多看看，你慈悲心就出来了。走不能走，腰直不起来的人，多到坟墓上去看看那些，你就会慢慢觉得人生无常了。嗯，多到医院里去看看，在马路上看看那个小青年长得很帅的，后面一看这孩子怎么这么帅哥啊，走到前面看见他拿根棍子在敲呢，眼睛看不见，多一点慈悲心吧，想象自己眼睛还看得见，两个手还能运作，嘴巴还能讲话，看看那些鸟，看看那些狗，睁大着那种无望的眼睛看着你的时候，心里有委屈讲不出来的时候，流眼泪，狗啊，狗很会有流眼泪，你就知道你还能解释，你还能讲话。哦，听得懂了吗？听懂了，听懂了。好，谢谢师傅，那我好好努力。我觉得我慈悲心特别不够。嗯，太冷酷了。对啦，太冷酷了，还无情了。对啊，对，我真的是很无情啊，我就是很无情，怎么回事我不懂。我您说这些我看到我也觉得是很可怜，但是这个不能够持久的在我心中。嗯，这就是说明你的本性当中拥有冷酷的心，就是什么慈悲心不够啊，有两种可能，一种就是对不对啊，你不要以为护法人就没有慈悲心啊。嗯，哦，对不对啊，只是他们在护法、嗯，你这种没有冷有这个冷酷的心的话，说明你上辈子一定有业障了。嗯，你看看师父，你看看师父表面上这么坚强啊，我流多少泪啊，我为多少人流泪啊，像你呢、嗯、你看看一个女孩子这么冷酷无情啊，要了命了，对不对啊、嗯、师父是个堂堂八尺男儿汉的，对不对啊，这个词是过去的词，没脸活了都。啊，没脸活了。真的是啊，真的太痛苦了，我很痛苦，师傅。啊，很痛苦。没有慈悲心的人就会痛苦，没有慈悲心的人就是因为没有感恩心。你有感恩心吗？你好像也有，但是不知道怎么就那么不深刻呢。对了，就这种人就是。就是我忏悔吧，师傅，对不起。好好忏悔了。告诉你了、嗯、要感恩的、嗯、师父我告诉你、嗯、任何人对我好，任何人哪怕阿姨今天买包榨菜给我，我都感恩他们。嗯，我每一个人我看见那些义工我都感恩他们，我就觉得这些都是菩萨给的、嗯、人的一切都是菩萨给的、嗯、我今天还活着，我今天还不生病，就是菩萨给的。你要有这种感恩心，你才会有慈悲心啊。嗯，你有没有感恩心啊？人家给你端饭，人家给你义工给你做什么事情，人家帮你跑，这些东西你都要感恩呐。嗯，好的。明白了吗？明白。